Hello， 今天我们录的是新舞曲的分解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呢，我们先放前奏，前奏，弹手，一弹二弹三弹四弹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本舞第一段开始，打电话，右脚点踏并。1、2、3、4，画出去，然后滑轮，1、2、3、4，转2、3点。好，两组动作，两个8拍的脚的动作，我们试试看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踏后踏点，转2、7、8。好，加手的动作，变化，1、2。画过去，2、2，画回来，滑轮3、4，转2、7、8。好，两个8拍，那我们把它连起来，重复2次就等于4个8拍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非常好。接着呢，第二组动作4个8拍。好，手一样点踏并游泳，就蛙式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完了之后前脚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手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弹手，开始喽！转圈，再一次画蛇哦，手转圈，哎，换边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一次，手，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飞吻出去，再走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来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右右，左右左左，好，然后往前走，恰恰恰，恰恰恰，退退退退，恰恰恰，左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6、7、8也可以，收下，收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有2段哦，这里，第3段跟第4段试试看，5、6、7、8，乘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， 肩膀，弹手，弹手，弹手，走咯，电话。滑轮，转圈，再一次电话来了，打电话，滑轮，转圈，右手滑左，前点画手，再一次1、2，然后换边，前画手。1、2、3、4、5、
6、7、8，胸口飞稳，再一次，右左下，胸口飞稳，来喽，大拇指，左右左。